坦桑尼亚总统萨米亚·苏卢胡哈桑11月2号至4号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这是哈桑总统就职以来的首次访华，也是中共20大闭幕后首位非洲国家元首访问中国。而就在这一周，越南、巴基斯坦、德国、坦桑尼亚4国领导人先后展开访华之旅，外交来访热潮反映出国际社会对中共20大的普遍关注，并希望了解中国未来如何发展，寻求与中国合作的机会。国家主席习近平3日下午在人民大会堂北大厅举行仪式，欢迎坦桑尼亚联合共和国总统萨米亚·苏卢胡哈桑对我国进行国事访问。天安门广场上鸣礼炮21响，军乐团奏坦中两国国歌。哈桑在习近平陪同下检阅中国人民解放军仪仗队，两国元首回到检阅台观看仪仗队分列式。哈桑是应习近平的邀请对我国进行国事访问的。欢迎仪式后，习近平主席在人民大会堂同哈桑总统举行会谈，两国元首宣布将中坦关系提升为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习近平指出，哈桑总统是中国共产党第20次全国代表大会后中方接待的首位非洲国家元首，这充分体现了中坦关系的密切程度和中非关系在中国外交全局中的重要地位。习近平介绍了中共20大有关情况。习近平强调，中方始终从战略高度看待中坦关系，始终是坦方可以信赖的朋友。双方要以中坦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为指引，统筹推进下阶段各领域友好合作。习近平指出，坦赞铁路是中坦和中非友谊的丰碑。当年中国自己还很贫困时，我们勒紧裤腰带帮助非洲兄弟修建了坦赞铁路。现在我们发展起来了，更要本着真实亲诚理念，帮助非洲朋友实现共同发展，构建新时代中非命运共同体。哈桑表示，我非常激动和荣幸在中共20大胜利召开后不久即受邀访华，这充分体现了坦中关系的高水平。坦方视中国为真正的最重要的朋友，愿意做永远值得中国信任的伙伴，同中方一道以建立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为契机，加强各领域务实合作，将坦中关系提升到新的高度，将坦中关系打造成为新时代非中关系的典范。两国元首一致同意保持高层交往与对话势头，密切两国地方立法机构及政党间各级别交流与合作，扩大双边贸易规模，提高双边经贸合作水平，深化高质量共建“一带一路”，推进基础设施项目合作，推进产业对接和产能合作。会谈后，两国元首共同见证签署两国关于贸易投资发展合作、数字经济、绿色发展、蓝色经济等双边合作文件。双方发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和坦桑尼亚联合共和国关于建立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的联合声明。会谈结束后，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金色大厅为哈桑举行了欢迎宴会。如果说巴基斯坦是中国在亚洲的铁杆兄弟，那么坦桑尼亚就是非洲版的中国铁杆。中坦贸易增长迅速，海关统计显示，今年1至7月双边货物进出口额为43.6亿美元，同比增长33.5%。中国也是坦桑尼亚的最大贸易伙伴。中共20大闭幕后，《自由报》和《卫报》等坦桑尼亚主流大报还发行中共20大特刊，介绍20大盛况、报告要点和中国10年巨变等内容。坦桑尼亚驻华大使姆贝尔瓦凯鲁基表示，这次是哈桑总统就职以来的首次访华，也是中共20大闭幕后首位非洲国家元首访问中国，意义重大。Many people are asking why President Hassan is coming, why is she the first leader? Normally, we are used to the first in everything. The first project that China did in Africa, big project, was Tansa Telu. It was in Tanzania. The first visit by President Xi to Africa when he came to office was in Tanzania. This symbolizes all-weather friendship that our two countries have enjoyed for many years. This visit is very significant.
坦赞铁路是中国铁路出海的第一个项目，也是中非友谊的象征，于1970年开工。1976年正式运营后，对南部非洲经济拉动明显，最高货运量达127万吨，被媒体誉为非洲自由之路。党的20大闭幕后，中国主场外交迎来一个高潮，密集接待多位外国领导人来访。11月1日，巴基斯坦总理夏巴兹抵达北京，这也是他今年4月就任以来首次访问中国。夏巴兹2日接受新华社采访时表示，中巴经济走廊建设改变了巴基斯坦的工业和能源结构，扭转了电力短缺的窘况，大幅提升了国内道路的通达性。下一阶段，中巴经济走廊建设还将向农业、互联网技术等领域延伸。中巴经济合作呢，已经从传统的贸易投资关系上升到在当地呢开展更具有广泛辐射性的各种工业项目、各种实体的项目。可以说呢，这对于巴基斯坦当地的经济发展以及人员就业呢，都具有巨大的促进作用。值得注意的是，外交部网站发布的中巴联合声明指出，双方表达了保护中巴经济走廊和中巴友谊免受一切威胁和破坏的坚定决心。巴方再次承诺全力保障所有在巴中方人员、项目和机构安全。中方对巴方的强烈决心和有力措施表示赞赏。今年5月，在中巴建交71周年之际，巴方承诺，巴总理夏巴兹本人将亲自监督提升在巴中国公民安保工作水平，确保在巴不再发生类似事件。2日，习近平在会见夏巴兹时就强调，我高度牵挂在巴中国人的安全问题，希望巴方为赴巴基斯坦开展合作的中国机构和人员提供可靠安全环境。夏巴兹表示，巴方将进一步强化安保措施，全力保护在巴中国机构和人员的安全。当天下午，李克强在会见夏巴兹时强调，希望以商签维护在巴中方人员、项目和机构安全加强版工作方案为契机，全力保障中方在巴人员、机构和项目安全。夏巴兹表示，巴方不会容忍破坏巴中友谊的行径，将尽最大努力采取一切措施，保障在巴中方人员和机构安全。目前中巴经济合作面临的一个重大挑战，就是巴基斯坦国内这种安全形势始终非常复杂。如果能够将安全工作进一步向前推进，对于整个中巴经济合作都具有非常重大的保障作用。德国总理舒尔茨也将于4日率领一个高级商业领袖代表团访问中国，他也是中共20大后首位到访北京的发达国家领导人。德国是欧盟2大支柱之一，在行前，舒尔茨还赴巴黎与法国总统马克龙进行政策协调。因此，外界认为舒尔茨访华也在某种程度上代表了欧洲的主流意愿，以实际行动反对美国鼓吹的脱钩断链。外界注意到，在美方的不断煽动以及俄乌冲突持续的背景下，德国和欧盟内部在对华战略上出现了杂音。但近期，舒尔茨在欧盟峰会等多个场合明确表态拒绝和中国脱钩。他这次在出发前往北京之前，还在德国主流大报《法兰克福汇报》发文，阐述了自己对于此次中国行的思考。他表示，即便世界局势发生变化，中国仍是德国和欧洲重要的经贸伙伴，德国不想也不能与中国脱钩。舒尔茨认为，在全球性问题上，中国发挥着关键作用，德中应寻求符合双方利益的合作。德国总理舒尔茨这一次访华，可以说是给欧盟其他国家，或者说给欧盟内部的各种政治势力树立了一个良好的典范，那就是在中欧关系上，在中欧经贸合作与政治互信上，如果说能够抛去偏见，采取求同存异这种开放包容的态度，对于双方来说一定是合作共赢的良好结果。对于德国总理舒尔茨访华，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3日表示，中方期待舒尔茨总理任内首次访华取得成功。中德两国的共识多于分歧，合作远大于竞争，双方是伙伴而不是对手。发展好中德关系，不仅惠及两国，也有利于中欧和世界。中方要继续秉持务实合作、互利共赢的主基调，同德方一道推动双边关系进一步发展，为世界和平稳定贡献更多力量。深圳卫视注意到，10月27日，舒尔茨还强力推动批准中资企业中远集团收购德国汉堡港福地集装箱码头 24.9% 的股份。
但德国执政联盟内部以及欧洲一些政客一直对此事施压。11月2日，美国国务院一名官员还证实，美方曾就此事向舒尔茨政府施压，还称德国破坏了七国集团的统一行动标准。舒尔茨回应称，他知道什么才对汉堡港好。德国《柏林日报》也质疑，实际上中远集团已经在欧洲多个重要港口入股，为何唯独对汉堡港施压？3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表示，中德之间的务实合作是两个主权国家之间的事情，美方不应无端攻击，更没有资格插手干预。美方官员对于干涉包括所谓伙伴国家在内的别国事务还洋洋自得，这充分暴露了他们一贯的霸权主义心态和胁迫外交的恶习。中共20大后迎来的第一个外国领导人访华高潮，受到国际舆论高度关注。最近的一周也被称为外交周。新加坡联合早报分析称，发展好与周边国家关系、稳住与欧盟关系以及巩固与发展中国家关系，是本周中国一系列外交活动的3大主旨，也是20大后中国打开外交局面的发力点。美国彭博社称，中共20大后的一系列外交活动显示，中国有意在国际影响力方面引领世界。法新社指出，中共20大后，中国随即开启大外交，这是中方在未来一段时间发展蓝图已定的情况下，为世界局势注入稳定性的重要策略。德国总理舒尔茨即将在11月4号率领高级商业领袖代表团访问中国。实际上，在舒尔茨访华当天，第5届进博会也将在上海开幕。德国企业连续5年都是进博会的积极参与者。德国工商大会总干事马丁·万斯莱本近日对德国媒体表示，没有中国，德国则会变得更穷的言论，也引发德国乃至欧洲商界的共鸣。深圳卫视特派记者在上海采访了德国工商大会上海代表处首席代表、中国德国商会上海执行董事马明博。他强调，德中两国彼此需要，无论从哪方面与中国脱钩，德国都不感兴趣。Because we had the last decades with China always a relation where we discussed challenges and where we discussed future cooperation. So the visit of Scholz is extremely important now, as it will be the first European visit, basically, after the COVID outbreak. 德国工商大会上海代表处的办公室位于上海世博会馆址附近的一座写字楼。从马明博的办公室窗户望出去，卢浦大桥上车水马龙，黄浦江水奔流不息。他热情地向深圳卫视记者介绍德国企业在华经营的情况。马明博表示，在过去的2年半中，德国工商大会一直建议德国总理访华，因为虽然中德之间的经贸往来已经十分繁荣，但仍必须要积极促进，不断扩大利益交集。There are so many dimensions of the relationship. So we have relations when it comes to business, but we also have cultural relations, scientific relations. China needs Germany to grow further, and Germany also needs China to grow further. And we have a lot of good cooperations between Chinese and German companies, which really brought fantastic results. And this needs to be continued. But there will always be challenges, and currently in a geopolitical environment which became very unpredictable, it's even more necessary to speak frank and direct, but also in a trustworthy relation. 马明博说，自俄乌冲突以来，德国乃至整个欧洲都面临能源价格飙涨的压力，企业的生产经营压力尤其大，一些企业陷入困难，甚至被迫停产。而中国良好的能源供应体系和优质高效的产业链，长期受到德国企业的高度关注。今年上半年，德国在华投资再创新高，巴斯夫、宝马、奔驰与大众等行业巨头都纷纷在中国追加投资。Since the Russian invasion into Ukraine, we of course facing a lot of problems when it comes to gas and energy supply, and this makes it quite difficult for German companies operating in Germany or in the EU currently. German companies have a long heritage in China, right? They are not new in the market, they are here for decades, and they really developed well with the market. You know, we have over 5,000 companies here employing more than 1.1
1 million employees, and we feel very responsible for those employees as well. So we want to continue to engage with China, and on the long term, we have also a positive outlook when it comes to the economic development. The geopolitics has dramatically changed in recent years, and some Western politicians they advocate to decoupling supply chain with China. What's your opinion? Decoupling the supply chains is something different than decoupling on technology. So from a German perspective, our business is not interested in decoupling with China. A business should never be dependent on only one source, which is very normal and natural. But the technology, when it comes to technology, and we decouple there, this will mean that the prices will increase dramatically on all sides, right? Imagine that you have two IT systems, that you have two cloud systems, that you have two different chip systems, etc. This cannot be beneficial for global innovation. So we are absolutely against decoupling. 德国工商大会外贸负责人特莱尔近日表示，从大多数德国公司的角度来看，放弃中国这个市场是没有意义的。德国媒体也认为，中国是德国最重要的贸易伙伴。2021年，两国外贸总量达到约2450亿欧元，这相当于德国对外贸易总额的近10%。马明博说，粤港澳大湾区是中国最令人激动的地区之一。他特别提到，德国工商大会即将在下个月邀請在华所有的德国企业赴深圳考察，实地尋找商機。Why? Because you have high growth there. You have a very good manufacturing base. You have good talents. You have good innovation. But it's maybe not on such a high agenda of German companies because they're mainly in the youngster data. So I believe that we have to work together also with Shenzhen more to show opportunities in Shenzhen, the Greater Bay Area, to open the market for our companies. And we also give the Shenzhen leaders the opportunity to present the opportunities of Shenzhen and, of course, the Greater Bay Area. If you want to have a glimpse on what the future development in the world brings, you get a good idea in Shenzhen. So, and this is very important to see. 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晓你好。德国总理舒尔茨周五抵京访问，他行前特别在德媒发表署名文章，重申不希望与中国脱钩。那您对此访有何观察？好的，主持人。那么舒尔茨此次访华行程只有一整天，可谓是旋风式的访问，但是确实影响与意义格外重大，各方对此都是高度关注。那么媒体也都在强调此访创下的几个第一，这是中共20大闭幕后北京密集双边外交周迎来的首个西方大国的领导人，是舒尔茨本人就任德国总理之后的首次访华。那么他也是新冠疫情爆发之后首位抵京访问的西方领导人等等。但是我个人观察对德总理访华的特殊性与重要性，还可以用3个关键词来做补充概括。首先，舒尔茨他进行的是一次高压访问，也就是说，舒尔茨来华他是顶着国内外的压力与反对声成型的。那么这种压力与反对，也正是当前中德乃至中欧关系现状，乃至100年未有大变局下，世界进入到新的动荡变革期这一外部大环境的最真实的一种投射。我举一个眼前的例子，这一次舒尔茨访华，外长大概率是不随行的。那么一国新总理访问另一个重要大国，而且是第一次，但是作为国家首席外交官的外长居然不在这个访问团中，而且他时不时还会就总理的涉华表述来跳出来唱2句反调。那么放到全世界范围来看，这都是相当罕见的。舒尔茨他曾经被人戏称是德国政坛的蓝版默克尔，但是对照前任默克尔他在创纪录的总理任期之内几乎连年访华的过往，舒尔茨访华所面临的这种压力与反弹，完全无法想象，也完全不可类比。那么您前瞻舒尔茨这次访华行程的另2个关键词是什么呢？有什么具体意涵？虽然面临着国内外的重重压力，但是舒尔茨还是来华访问了。那么这就牵涉到我要说的第2个关键词——刚需访问。
在我看来，访问中国是舒尔茨的战略刚需，也是德国作为全球第4大经济体的战略刚需。德国总理访华势在必行，也是势所必然。我认为这才是舒尔茨他作为政治家敢于抗压访华的真正的动力，也是他的底气所在。作为全球第4大经济体，德国现在面对怎样的时与势呢？一言以蔽之，俄乌冲突外溢冲击的头号重灾区正是德国，建基于能源安全与全球产业链有效保障的产业体系。随行舒尔茨访问的那些个大企业老总啊，对此呢无疑是最有发言权的。德国化工巨头巴斯夫，它的在德国本土的生产企业居然因为天然气供应与成本问题被迫减产，甚至是停产了。你说企业老总们急不急呢？德国总理急不急呢？舒尔茨周三在法兰克福汇报的署名文章中强调，德国无意与中国脱钩，这呢也正是他就任总理之后反复强调的政策主张。正在深陷内忧外患的全球第4大经济体，他还指望着通过与中国的实质合作来纾危解困呢？怎么会有？又怎么能够有动力基于大国竞争和地缘政治的需要搞所谓脱钩呢？舒尔茨随行访问团这个可谓是一席难求，过100家德国企业报名争夺10来个位置，就是这样一种访华战略刚需的数字体现。有鉴于此，这也一定会是让舒尔茨不虚此行的成果访问。已经有观察家注意到，这次随同舒尔茨访问的可谓是德企天团，包括巴斯夫、德银、大众汽车等众多的德国产业巨头。相信他们都会在这一次访问行程中收获大单。德国迄今规模最大的对华单项投资，不就来自巴斯夫吗？投入于100亿欧元的重化项目，今年稍早前已经花落广东湛江。同时，按照彭博社今天的转述，舒尔茨在德报文章中还特别有这样一句表述 ：When I travel to Beijing as German Chancellor, I do so also as a European。当我作为德国总理抵京，我也是作为欧洲领导人访华的。强调欧洲身份这个潜台词不言而喻，这也是德国它作为欧盟第1大国刻意对外传递的信息。以舒尔茨此访作为契机，再度为德中关系乃至为欧中关系校准方向，注入新动力。所以我认为舒尔茨的成果访问确实是可以再看高一线的。G7外长会今天也在德国揭幕。会前，美方有匿名官员直接拿汉堡港投资合作议程说事，警告德方提防并阻止中方获得本国企业控制权。那您对此怎么看？今天彭博社的电稿标题很有意思，刻意把布林肯与舒尔茨的行程做了一个强行关联。Blinken arrives in Germany as Scholz is about to head to China。在布林肯抵德之际，舒尔茨即将飞往中国。彭博社引述美国的匿名官员称，在美方施压之下，中方削减了对汉堡港的投资占股。我前面提到，舒尔茨访华面临着国内外的重重阻力，那么这外部阻力到底来自哪里？现在大家有目共睹。中企基于合法合理的商业利益与规则，对德企进行正常合规的投资，美方对此施压干预，这是对德国经济主权的直接干预与损害，当然也在损害中企的合法利益。今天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应询回应时，也抨击美方没有资格插手，暴露一贯的霸权主义心态与胁迫外交的恶习。值得我们注意的是，美方匿名官员警告他所指代的对象，如彭博社标题所极力渲染的 US warns Germany other allies， 警告对象既包括德国，也包括其他的盟国。那么这也意味着赵立坚所揭露抨击的美方霸权心态和胁迫外交的恶习还将会持续的上演。我个人认为，美方这种干预与胁迫，尤其在美方视为对华大国竞争核心方向之一的高科技的场域，将会愈加的激烈化，也将会愈加的无底线。美国所谓国家安全战略报告已经明确，要严格管控对华高能芯片的出口，限制中国在芯片制造、人工智能等等尖端技术领域的能力发展。一本名为《芯片战》的新书近来在美国火出了技术圈，成为大众媒体争相报道的一个对象。正是基于这样一种背景，这也是诸如荷兰光刻机制造商 ASML
韩国三星、海力士等等个先进芯片商越来越感受到美方压力的原因所在。G7外长会会期2天，一定程度上，这位德国外长缺席总理访华团提供了借口。但很显然，在美方的着力推动之下，或者说至少在美国媒体的鼓噪之下，那么这一次G7外长会已经摆开了协同制华的架势。美联社今天发自会议举办地德国明斯特的电稿就说，本次会议聚焦2大议题 Ukraine War China。G7外长如何会商中国议题，在涉华的议题上进行怎样的动作与炒作，会不会对德国总理校准德中欧中关系的努力带来新的内外部的压力，我们呢不妨拭目以待。好，谢谢管阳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受美国对华出口禁令的影响，荷兰光刻机巨头阿斯麦第3季度订单减少。面对美方不断游说这家光刻机巨头不要向中国企业出口旧款产品的压力，阿斯麦表示拒绝。此外，面对美方不断鼓动脱钩断链，为何中国多个部门密集强调中国将坚定不移奉行对外开放政策？来看分析。美国近日公布多项芯片禁令，限制向中国出售先进半导体和芯片制造设备，禁止美国人帮助中国发展芯片技术，并试图拉拢包括荷兰光刻机巨头阿斯麦在内的欧洲企业共同制裁中国。据阿斯麦透露，中国企业中芯国际曾在2018年向该公司订购一台用于生产7纳米及以下芯片的极紫外线光刻机，也是该公司最先进的产品，单价1.5亿美元，约合人民币11亿元，预计在2019年交付，但因为未获得相关出口许可，至今始终未能交付。实际上，目前中国是阿斯麦最大的市场之一，累计销售量超过1000台。受美方对华出口禁令影响，阿斯麦今年第3季度订单减少，股价大跌。据彭博社报道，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高级官员查布拉和美国商务部负责工业与安全的副部长艾斯特维兹本月将前往荷兰谈判，预计美方届时将加大对荷兰政府的施压力度，扩大阿斯麦产品的对华出口禁令至旧款产品。但据知情人士预计，荷兰政府和阿斯麦都将拒绝美方的无理要求。阿斯麦的这种态度是情理之中的，美国单方面对阿斯麦做出这样的无理的要求，它必然触动了阿斯麦本身的利益。从阿斯麦的立场来考虑，从长远利益来看呢，是绝对不会放弃这一块带来无限商机和利润的市场。另一方面呢，美国政府这种要求吧，应该说是他单方面的破坏了契约精神。这种要求本身是一种很武断的，是一种国际的霸权、强盗资本主义的行径，所以阿斯麦据理力争是情理之中的。如果不去据理力争，不去顺从美国，倒是反而不可理喻的一件事情了。所以我觉得阿斯麦是完全有正当理由来拒绝美方的要求。荷兰政府表示反对美方扩大对华出口禁令，认为这将损害荷兰与中国的贸易关系。阿斯麦首席财务官达森则表示，美方最新出口管制措施对该公司光刻机出口影响是有限的。因为阿斯麦是一家欧洲公司，其机器中使用的美国零件很少。分析指出，阿斯麦和荷兰都更需要中国。中国在全世界半导体产业链中占据重要地位，是最大的进口国。阿斯麦首席执行官温彼得就强调，该公司必须小心行事。由于芯片产能转为过剩，全球多个半导体大厂纷纷宣布减产消息，只有中国企业的设备投资在高速成长。原来打压中国的华为企业的时候，美国曾经是跟欧洲国家做过类似的这种政治游说。那么这一次呢，他又故伎重演，又去游说对阿斯麦产品的这种限制。我想这个事情不会再发生了，因为在头一轮的这打压当中，英国、欧洲这些国家已经尝到了苦头，已经意识到美国人这种自私自利的行为完全是单方面的，对欧洲的经济是没有丝毫的好处的。实际上，已经加入美国主导的芯片四方联盟的日本政府的态度也出现动摇。日本共同社报道称，岸田政府正在研究对美方提出的对华半导体出口限制措施进行研判，讨论哪里可以跟随。
实际上，日本在全球半导体产业链中的地位已经下降，连日本都在选择性跟随美国政策，其他国家对美国长臂管辖的态度可想而知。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2日强调，美方一再滥用出口管制措施，对中国企业进行恶意封锁和打压，胁迫盟友参与对华经济遏制。中方希望其他国家从本国长远利益和国际社会根本利益出发，独立自主地做出正确判断。这个芯片联盟当中，这些相关的主体其实都没有得到实质的好处，因为中国市场太大了，中国需求量增长太大了，大家都希望在中国的经济的发展中分得自身的利益，所以美国单方面的做法实际上是一种蛮横无理的，是利益上无法让相关参与方得到满足的。从长远来讲呢，半导体这样的高度国际分工的产品，它有任何一方来去做是做不到的，反过来任何一方去破坏它也是很难。面对一些国家逆全球化的恶行，中方近期多次释放开放信号。国家发改委2日以线上加线下结合方式，在北京主办 APEC 加强供应链韧性促进经济复苏论坛。国家发改委党组成员、副主任林念修在论坛开幕式就进一步提升区域供应链韧性提出3点倡议。一是走开放创新之路，推进区域贸易自由化便利化；二是走合作发展之路，促进产业链供应链互联互通；三是走低碳转型之路，构建绿色可持续供应链体系。亚太地区作为世界经济重要的增长极，在供应链领域开展的每一项合作，做出的每一个抉择，都将对世界经济产生重大影响。在这个特殊时期，我们必须坚决反对筑墙设垒、脱钩断链，必须始终不渝地坚持经济全球化正确方向，坚持开放的区域主义，承担起保障供应链韧性的重要使命。党的20大报告提出，加快建设现代化经济体系，着力提高全要素生产率，着力提升产业链供应链韧性和安全水平。中国拥有联合国产业分类中全部工业门类，是全球制造业的核心国家。分析指出，拥有全套产业链就意味着稳健性和强大的抵御风险能力，着力提升产业链供应链韧性和安全水平，全力推动实体产业全链条的转型升级，将是中国新时代经济转型的主要特色和重要机遇。所以，如何加强这个供应链的韧性，特别是面对未来可能会有一些新的预期之外的难以预料的冲击，我想正确的选择呢，应该是我们要进一步的加强国际合作，特别是在供应链方面的国际合作，继续维护和发展我们业已形成的这样的一个地区生产体系。据韩国联合参谋本部消息，朝鲜3号上午发射了1枚远程导弹和2枚近程导弹，其中韩国军方研判远程导弹为最新型火星17型洲际弹道导弹，并且发射以失败告终。此前一天，朝鲜在10个小时内发射了25枚导弹。作为回应，美韩决定延长警戒风暴联合空中演习，美日韩所谓延伸威慑也将升级。外界认为，8月下旬以来，美韩及相关方进行的一系列频繁军演，正是半岛局势升温的重要原因。日本政府对部分地区居民发布警告称，朝方导弹要飞越日本上空，要求他们避难或待在室内。随后，日本防卫省声称，导弹的雷达信号在日本海上空消失。那么，从整个试射导弹的落点来看，应该说还是很有讲究的。我们可以看出来，它的警告应该说是非常明确的。如果美韩在朝鲜半岛安全问题上继续采取这种升级强硬的立场，那么朝鲜是做好了各种回应的措施。韩国总统尹锡悦紧急召开国家安全保障会议，将朝方的行为定义为领土侵犯。韩军随即提升警戒级别，空军向北方界线以北的公海发射2枚增程响应型防区外对陆攻击导弹和1枚斯派斯2000精确制导炸弹，弹着点位置与朝鲜导弹越界距离相当。这也是韩军第一次向北方界线以北进行射击。韩国舆论认为，这显示朝韩双方针锋相对。
外界认为，8月下旬以来，美韩及相关方一段时间以来的频繁军演，是刺激近期朝鲜密集射弹的主要原因。韩美及澳大利亚10月31日开启为期5天的警戒风暴联合空中演习。这次演习的强度之高为历史罕见，战机升空次数为史上最高。5天内，美韩双方预计将会进行超过1600架次的演习。而在警戒风暴开始前不久，韩国刚刚于10月17日至28号举行了大规模野外机动训练，代号为护国。F-35隐形战机是这次警戒风暴演习的重点机型，这也是首次由美军 F-35在朝鲜半岛执行任务。韩国空军调动超过 F-35A、F-15K、KF-16 3种共140架战斗机，而美方将派出驻扎在日本加手纳空军基地的海军陆战队 F-35B 垂直起降隐形战斗机。在朝方射弹后，韩美双方决定延长警戒风暴联演时间，目前正就具体内容进行磋商。如果美韩对朝的这种立场和军事行径不做出根本性的改变，半岛的局势继续加剧，应该说这还是一个基本的趋势。所以对半岛的局势总体上来讲是不乐观的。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您认为朝鲜2号向朝韩海上缓冲区射击100多发炮弹，以及发射25枚导弹，所谓何来呢？其实朝鲜的这次军事动作开创了几个先例。第一，这是朝鲜有史以来第一次在1天时间内向朝韩海上缓冲区射击如此多的炮弹。第二，这是朝鲜第一次向朝韩海上缓冲区发射这么多的弹道导弹。第三，这是自从1953年半岛停战以来，朝鲜第一次用短程弹道导弹飞越由美韩单方面划定、朝鲜并不承认的所谓北方海上分界线。很显然，朝鲜这样做就是针对当前正在进行中的警戒风暴美韩联合空中演习而来的。这场演习出动的军机架次已经创下了美韩联合军演之最。朝方早在11月1号就发出了警告，要求美韩停止军演，否则平壤将拿出强而有力的反制手段，甚至会使用特殊武力手段。由于几年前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与金正恩会面时曾经达成了美韩不再举行针对朝鲜的大规模联合军演的默契与共识，同时2018年朝韩领导人也在平壤签署了919军事协议，一致同意在北方界限一带的西部和东部海域分别设定缓冲水域，并停止海岸炮、舰炮射击以及海上的机动演习。因此，朝鲜这次向东部朝韩海上缓冲区打炮和射弹，实际上就是在发泄对美韩首先破坏双方默契与共识的不满。既然你不遵守共识，那就别怪我不遵守协议了。我们看到，对于朝鲜向朝韩海上缓冲区打炮与射弹的行为，韩国空军也向该区域发射了3枚空对地飞弹进行回击。那您认为这会不会引发双方的擦枪走火？我认为不至于。我想提醒大家注意的是，虽然美韩方面认为朝鲜的这一动作是所谓的重大军事挑衅行为，甚至是对韩国的领土侵略，但在事实上，朝鲜的这次出击并不鲁莽，甚至是经过精心算计与反复权衡利弊的。首先，朝鲜所有炮弹和绝大多数短程弹道导弹的落弹点是在韩朝海上缓冲区内，这里是属于公海，不在美韩联军的导弹拦截范围内。其次，即使美韩认为朝鲜这次发射的是短程弹道导弹中有1枚落在了北方界限以南26公里处，但这个地方仍然是属于朝韩存在主权争议的区域，并不是韩国的领海。朝鲜向这个区域发射1枚短程弹道导弹，既可以最大限度地起到警告美韩的目的，又不至于引发双方的战争。那么还有就是，朝鲜这次打炮与射弹并没有针对位于该海域的任何军事与民用目标。借用网络上一句流行的俗语，当前朝鲜与美韩双方在面对对方的时候的态度都是我就喜欢你，看不惯我却又干不掉我的样子。那么这也就注定了
未来美韩的联合军演会继续，朝鲜的反制动作也会继续，但这些都只是茶壶里的风炮，不会引爆第二次朝鲜半岛战争。